你对他这么好，他都不领情。要是我的话，要是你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哎，这个叫什么名字啊？他说叫臭虫。臭虫，哪有花草叫臭虫的呀？哎，你喜欢吧？我，啊，送给你。谢谢。我很喜欢。 想不到你也会喜欢花花草草。我喜欢你。